藤黄、朱标，稍许加点红色，我们来画螳螂头部、躯干，还有它的外翅，就这么几笔，要干脆一点，再画出它的大刀，这边一个，后边还有一个，来，再画它的腿部，腿部要细长一些，修长一些，小笔折实胭脂，画出腹部，浓墨点上它的眼睛，画上触须。